装进我心里，然后带着住进你心底。别再说我是个好人好吗，不想让你偏偏去怪人家，只是想要跟你在一起，可是你为什么不同意，给我发了无数张好人卡，是个好人真的打扰啦。别再让我难过，每次大孤单的夜，我一个人早就受够，关系变得尴尬。在跟你表白之后，你说只把我当成好朋友，而不是男朋友。OK， 好吧，我也不想让你难做，一个人生活早就习惯，其实过得也不错。除了吃不到你之外，还是能吃到大鱼大肉。这个凌乱的房间，袜子依然很臭。